有一个朋友说呀，他就是最近呢，总是半夜呢就渴醒了，这个身体呢很怕冷，这个半夜手脚心还特别热，总能够把他热醒。请问这是什么原因啊？大便呢最近也不正常，平时呢也不吃辣的，也不抽烟，喝酒。这个病人呢，实际上描述的呢就是一派阴虚生内热的表现。阴虚生内热这个中医在阴阳变数上呢叫白天为阳，晚上为阴。晚上阴气盛的时候呢，它阴本身就不足，所以呢阴虚内热的表现也就非常的这个症状就非常明显了。所以特别热，手脚心热，都在搞墙这个外边凉但是呢凉时间长了呢还怕冷，这就是阴阳两虚。所以这种情况下，中医就要滋阴清热，养肾阴，养心阴甚至是养肺阴滋阴，就能够把热清除，解决它这个阴阳平衡的问题。那么阴阳一平衡了，当然也就这个心神收敛，也就能够安然入睡了。